哎，卓雄，原来前九姑娘说的客人就是卓雄啊！四爷，这，程德远。原来四爷平时看起来那么正经，其实也来这种地方。四爷，你说我们学子在闲暇的时候到处转转也是情有可原，你居然偷偷来找前九姑娘喝酒，你这样可不对啊！这一呢是辜负了人家兰姬的好意，二呢就是抢了周文远的心头号，对吧？有些话我还是想要对你说清楚，因为我之间并没有婚约，一直以来我们都是朋友，三年前是如此，现在也是一样。我希望你不要在我的身上浪费时间，更不要波及其他人，比如说桑琪。桑琪，我只是碰巧见到他，在郭子健门口也算是碰巧吗？